最上面好多个三角形，你要是对了，这整半辈子就归你了。我想要是排名你不是不晓得，你看你是七个嘛，你能不能把你男的说题嘛？你数学不是体育老师讲的，让你今天来算数，关我事呢。哇，妈真香！眼睛瞪得像红梨。哎呀，有没有这个告诉我到底有几个嘛？我也想吃一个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